芳醇的咖啡，短裤 T 恤的毕业照，赖床的毕业典礼，是这个毕业季最标志性的风景。从遗憾不舍，再到释然祝福，是我毕业季的心路历程。从稚嫩的大一师妹，到干练的大四师姐，大学四年，我最期待的，便是那场属于我的毕业典礼。虽然没有办法出席毕业典礼，但是我觉得该有的仪式感还是要有的。记得大学里吃的第一顿饭是二食堂的麻辣香锅，记得一吃就爱上的是校门口的凉皮，记得和中国同学吃的第一顿饭就是新疆大盘鸡。于我而言，迷人的烟火气，滋滋的炒菜声，热腾腾的美食，才是一份仪式感最该有的样子。有人说，大盘鸡这道菜汇集了中国大江南北的元素，有四川人最爱的花椒红椒，甘肃钟情的美味土豆，陕西特色的手工宽面，河北人大杂烩的情怀，还有新疆阔气的大盘吃法。但在我的记忆里，这道文化大汇集的美食背后，还藏着一份小小的跨国情谊。我记得我大一和秋晨两个人第一次吃饭的时候，吃的就是这个大盘鸡。当时我们两个还想说啊，我们就两个女生肯定吃不完，因为真的很大一份。然后到后来我们才知道，原来是我们想多了，我们两个都是光盘行动的践行者。秋晨是我大学里像宝藏一般存在的朋友，我们是楼道里的练声伙伴，是教室里的好同桌，是操场上的谈心对象。干爹，我现在要给秋晨打一个电话，跟他炫耀一下我的大盘鸡。等一下，喂，你在寝室门口吗？哎，我给你炫耀一下我的大盘鸡。我看看，但我还没吃，我是跟着那个。做的好像啊。小红书，哎，这个做的真可以哎！做了多久？就刚刚一个小时吧。我用那个啤酒的，有啤酒的食谱。有啤酒的食谱。我在小红书上看的，但没有那个扯面，因为找不到面条，然后我也不会扯。哦，对，一般都要加那个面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要说四年的留学生活除了课业，这段友情便是我最宝贵的收获了吧。 Hello。 粉糯的土豆，焦香的鸡块，是记忆中的味道。但眼前这碗笨手笨脚做出来的大盘鸡，确实没有之前和秋晨一起吃的香。我想大概是少了那个一起大快朵颐、聊天南地北的人吧。如果有面条的话就更好了，因为我来不及扯面。新疆的这个大盘鸡一般会有那个他们叫什么皮带面，就是像我们去海底捞吃火锅的那个扯面，然后一般上就会有鸡肉啊、土豆啊这些，然后下面就会有那个扯面，所以这一盘是非常非常薄的大盘鸡。非常记得，十分的期待，但是又有一点点的小忐忑，因为毕竟是第一次离开家嘛，然后又是自己一个人，一去就是去到北京这么远的地方。但是很幸运的是，我在北京认识到的朋友啊、老师，包括阿姨，都对我非常好，那边人都非常友善，所以这样回想起来，其实我的留学生活还是很幸福的。懵懵懂懂的入学，
匆匆忙忙的离别。没有哪段时间过得比这四年来的快，也没有哪段经历比缺席自己的毕业典礼来的遗憾。但是时间不断催着我们向前走，再留念也不能停留。中传很好，但有你更好，所以不要想太多，好好考试，他一定会等你。拜拜。我们既然决定不了离别的方式，那就一定准备好重逢的样子。散伙的只是这场盛夏，不是我们。列车前方到站，传媒大学站。愿你我以梦为马，不负韶华。